如果说我用刚刚的方法哦，当然第一个啦，我们用 phi 函数哦 ，phi 的话呢，当然几个，你可以 phi 那个前这边哈、哦，就是前括阿弧，但是如果你要取得，假设我们分开好了，长宽高哦，我大概知道说这一个的话呢，就是第三个参数把它保持空白，它就从头找，这一个的话可以往后找，比如说第三个字开始找，这个的话呢，这个从第十个字开始找，就会找到高的部分哦。然后呢，我们一样啦，再跟上个礼拜一样，后括阿弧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前括阿弧找到后括阿弧，然后把这个公式放在 mid 函数里面，那其实答案就出来了。OK， 好、哦，所以呢，其实这个长怎么做？长的话，只要先做取前括阿弧，对吧？一样的方法，把这个公式剪下来，有没有？然后呢，再插入一个 mid 函数，这个好像动作跟上个礼拜基本一样。哦 ，OK， 然后呢，我们就是把资料给他，然后第几个字呢？哦，从那个前括阿弧的位置加一嘛，那所以就是应该是第三个字。那要取几个字呢？当然你像说哦三，其实说真的也可以偷懒一下，打个三就好了，因为好像所有里面字刚好都三个。但是如果将来哦那个字数不见得是三个的话，那你可能就是要怎么样？先再去找后括阿弧，然后减掉前括阿弧位置再减一，就跟之前那个规则是一样的，所以。假设啦，我们不要偷懒哦，这样就把它再贴一次，有没有跟上礼拜一样？然后把前括阿弧改成后括，后括阿弧一样哦，就是前导字元，一定要是新注音嘛哦，我是用新注音。然后呢，再先前导字元一下，然后再按一下 shift 加上零，这样的话就是后括阿弧有没有？然后再贴一次，所以再减掉后括阿弧有没有？那会多一个后括阿弧啦，其实应该是再减一就 OK 了哈。哦好，那也会125，这样是 OK 的。OK 就按确定之后的话，把它向下填满，那其他都抓到了。那这一个的话呢，后面宽的话怎么做？那其实哦，也不用，其实这里面的公式哦，只有差第三个参数有没有？就是再加一个，把第三个参数加一个3就好了。那其实当然你说老师我要重做嘛，其实我要是我了哈、哦，我就会直接拿这个公式来改比较快。哦、可是你要知道改怎么改哦 ，OK， 应该知道改哪边吧？哦，把它先选一下哈、哦，然后复制一下。那要怎么取得这个公式？很简单嘛，就点上面嘛，哦、然后把它复制，哦，选起来之后复制嘛，哦，复制之后记得按取消，然后把它贴到它这边来贴上。但是你现在打勾不对了，因为打勾的话，等于是说跟那个取得一样的哈、哦，所以变成说你要去修改一个地方。那怎么修改？我的习惯是直接点 find， 然后呢，再插入 fx 这边点一下，它会跳到 find 的刚刚的这个函数的参数的那个格子里面哦。那你就直接填一下，所以这边把它填个3就好了。OK 哦，然后这样的话呢，按个确定，有没有？不过这个第一个我看应该第一，那其实理论哈、哦。因为有三个 find， 所以理论上应该要三个都要改。可是你说老师为什么他刚好也是对的啊？因为哈、哦，这边的字数跟这边字数一样，所以不改没关系。但是如果真的要改的话，你变成说你要改这个之后，再切到这边，然后再插入一下，有没有？然后这边再输入3，所以等于是说你要做3次啦。这样我觉得应该比较简单哈、哦，按一下3，有没有？那一样的道理，哎，这错误讯息。哎，怎么会错？刚刚是改了这个嘛，哈、哦，看一下，改了之后变成，哎，为什么变9呢？看一下哈、哦，那不对，应该是后括阿弧的位置，是不是？后括，哎，这个是前括阿弧的位置。是，看一下是不是前面这个？这个的话呢，哈，它得到是，这个是后括阿弧的位置，所以它算下来的话，看啊、哦，不对，所以这边的话应该不能用3，因为如果用3的话，它应该算下来，变成说还是找到前面这个啦，所以这个应该是3，应该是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所以应该从第7个字开始，好、哦，所以这边可能要改一下。后括阿弧的位置可能要往后找，不然的话会发生错误哦。OK， 好、哦。
所以再往下找哦 ，OK。那这个后面这个高的话一样了哈，所以高的部分的话呢，那我们一样就是再把它怎么样，把这个公式复制一下，然后一样把它贴过来，贴到这边来，好，贴上之后的话呢，一样改。那改的方法跟刚刚一样，先插入，那一样就是把这边改成10，好，然后按确定。所以 file 有三个，那可能你第一个好跟第三个都是输入10就可以了。那后刮弧这个哦，有没有后刮弧这个？如果你假设你是后刮弧这个哦，那你就不能用那个，不能用就是那个十的数量，而是变成说你要再往后找，变成说它如果假设是十，比如这个十哦，因为十、十一、十二、十三、十四，可能要加个4啦，不然的话它会出现错误讯息。OK， 好，那么按确定，然后往下，这样的话就 OK 了，找到应该对不对 ？OK， 好、哦，所以应该没错了哈。那也就是说，如果假设我们用上个礼拜的方式来做的话，那一样还是 find 跟 meet 函数，一样可以取得我们要的最后的结果哈。那只是说呢，后面这两个变成你要让它往后找，所以宽的部分呢，这边要加这两个，记得哈，这一个，因为放贴上有三个嘛，这个跟这个都是3，哦，然后呢？这个是 find 那个它的后刮弧部分必须要把它加4啦，也就是说让它再往后面哦，你不能也是3，也是3遍又从头找到第一个，那不对 ，OK 哈、哦，所以这边可能要注意一下。那这边的话呢，就是我们是抓那个，这个是这两个是10，那这个的话呢，就是再加3是14，啊不对，加4啦哈、哦，等于是4 ，OK。好，那取得我们要的结果哦，公式，那请各位试试看好了哦。那当然哦，其实除了这个方式之外哦，待会我会教各位，其实还有个方法，我是觉得比这个还快，在这边就叫什么资料剖析，资料剖析剖一下马上出来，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。这个公式里面你会发现哦，反正就不外乎跟上个礼拜那个还蛮像的，差别是全形跟半形而已哦。那最大的差别你会发现哦，这个公式啊，底下的部分就是我后来加的，所以我有把它底下再加上一个那个有没有底那个黄色的底色啦哈、哦。所以、哦、如果假设啦，你以后这个对于公式啊函数掌握得很好，甚至你根本连怎么样自己就可以不用再插入函数了，直接就打自己可以找得到，所以基本上就找到 B2 后面嘛，再加一个参数就可以，这个是3 7 3，那底下的话是10 14 10 ，OK， 那就可以把那个我们的长宽高分别哈、哦，可以把它抓啊。所以其实 find 函数哦，它有第三个参数。那假设你要从头找的话，你就可以省略。可是如果你不是要从头找，你是要从哪一个字之后开始找的话，那你是可以再加一个数字，让它可以从哪一个数字之后开始找。这样就可以找到后面的资料了，不然的话有的时候你又一直从头找又找到前面的、哦、好，那这个是一种解法啦。不过如果假设、哦、你不用这个解法的话，我是觉得另外一个解法可能更简单，可能函数都完全不需要。好，如果假设你不用方法一、所以把这个序的一、哦、再复制一个好了，一模一样。那复制一个就是拖拉加 Ctrl 键、哦、Ctrl 键按住，那再把左键放开，它这边又多一个。那这个的话，也许改成叫什么资料剖析好了。有一个功能哦，在 Excel 里面有一个很好用的功能，叫做资料剖析。啊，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用过这个功能呢？C 是这个分析的 C。OK， 好、哦，那这个资料剖析的话，我们就把刚刚的这个地方拿掉 ，delete 掉。OK， 那方法二哦，好、哦，把你们比较一下啦。那我是觉得，反正都是解决问题的方法。方法一，方法二。方法二的话就是记得哦，你要剖析资料的部分哦先选起来，所以我要剖的资料是 B2 哦到这个 B8 对不对哈、哦、然后你把它选起来，选完之后的话呢，记得再切到资料里面资料剖析哦。那资料剖析里面的话呢，它有很多种方法可以剖资料，主要是两种，一个是分隔符号，有没有，比如说你要有没有什么符号啊，是它的那个分资料的地方，比如说通常是逗点或者是什么空白、哦、咳咳。不过这里的话应该是刮弧，但是问题刮弧有前后嘛，那分隔符号只有一个 ,OK, 所以啊、哦、第一招
行不通的话，那你可以看第二招，第二招叫固定宽度。如果它的宽度啊位置都一样的话，那实际上你是可以用固定宽度，哎，看一下有没有一样，哎，好像位置一样，哎，所以哦，如果是宽度一样的话啦，你可以选第二个，好，那我们就选第二个，按下一步，好，那接下来的话呢，你会发现，哎，它什么都没有，但是它这边跟你讲说，哎，其实你可以建立那个什么芬兰线，那什么叫芬兰线哦？请各位注意一下，下面不是有一个尺，那这个尺的话，就是你当你点一下，它就会画一条线，有没有发现？那这个线的话，就是你将来要切资料的地方，因为它位置都一样，所以我就在那个什么125的1前面点一下，然后125的5后面点一下，表示说这个范围的资料是我要的，所以点两条线嘛，然后在第三条，有没有？这边点一下，然后这边再点一下。但是啦，我跟各位讲哦，可能我现在点还蛮准的，啊，你们可能会有一种状况，就是你点歪了。所以如果假设你点歪了，你说老师我应该点在那个有没有那个数字的前面，结果我点到括号的前面怎么办？没关系啦，其实如果你要点歪了没关系，这边不是有一个三角形，你可以按住不要放，向右拉就好了，它是可以调整的哦。OK， 所以呢，假如说呢你这边点歪了哈，你可以记得可以调整它，没关系，好，这是可以调整的。OK， 把它调一下。反正你就调到正确就好了啦。OK， 好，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给它分隔线之后，下一步之后的话呢，他问你说呢，哦，阿旺，你分隔线它有分很多栏的，可是呢，是不是全部的资料你都要啊？其实我们没有啦，我们其实只要数字的部分。所以呢，请各位注意一下，如果你不要的这一个部分的资料要不要？不要，所以你不会入此栏，哦，这个不要。这一个部分的资料要不要？不要，所以不会入。啊，这个要不要？这个要哦，所以数字的部分留下来，其他的部分都不会入，有没有？啊，这个括号部分也不要会入。好，这样 OK 了哈，哦，记得哦，不要的部分把它选择不会入此栏。那最后的话呢，它有个目标储存格，请你把目标储存格哈，选在 C2， 因为它会帮你把这三个资料刚好三栏放在这三栏。那你只要告诉他说呢，目标储存格就是你将来要放的那个位置的左上角从哪边开始，哦，那就是 C2 嘛。 OK， 记得不要用 B2 的话会把这个原来资料盖掉，哦，OK， 按确完成，这样就 OK 了。不过它会出现什么？这里已经有资料，要不要取代？明明没资料，为什么它会出现呢，啊，哦，不管了，反正按确定就 OK 了。好，这时候看一下结果 OK， 结果应该蛮 OK 的，哦，好了，两个方法，方法一用函数，方法二用资料剖析 ，OK， 啊，特别是哦，资料剖析有一个很重要的部分哦，记得哦，你要资料剖析，一定要选你要剖析的那个资料范围，所以记得选 B2 到 B8， 不是整栏选哦。你说老师为什么不整？因为规格你要不要剖？没有要剖啊，所以你干嘛选？所以记得一定要选你要剖的范围，就 B2 到 B8， 好，哦，然后再按一下资料剖析 ，OK， 那请各位试试看哦，来，画面再。还给各位一下哦。